嗨，各位小财神，今天过得都还好吗？哦，今天要来跟大家聊的主题其实有一点就是进阶一点哈，我们来看看这个 Vanguard ETF 的财报。好，怎么说呢？其实我觉得，如果我们要向国际投资哈，尤其是要买一些就是美国的 ETF 的部分，其实你应该要了解的就是这所谓的 Vanguard ETF 他们的这个 annual report 哈，或者 semi annual report，就是每年或者每半年的这个财报，其实他都会寄给你。如果你是他们的投资人，那么你就应该要有这个能力来去理解他们所给你的这些资讯哦。那我自己本身因为有长期在做这个所谓的美股投资嘛，好，那不论是在 eToro 或者是在 TD Ameritrade 上面做这个所谓的交易，他们就会给我这个所谓的报告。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很重要的主题就是到底要如何去读哈。那今天呢，宝可梦就带你就是手把手带你读一遍。如果你真的不会不懂怎么办，还是有办法的啦哈。我教你好不好？好，我们这边呢，今天的影片就是先教你就是如果当你收到 Vanguard 的 ETF 英文财报，应该要怎么阅读。第二，如果不懂怎么办？教你撇步了哈，能不能先学一些单字？再来的话呢，其实《华尔街日报》也是大家学英文的好朋友哦，一起来看一看吧。好，今天的主题，第一个就是我要来教你读懂这个 Vanguard ETF 的英文财报。好，那这部分的话呢，其实如果你自己本身有这个像我自己的 Gmail 这边呢，哈，其实这边就有很多都是 TD Ameritrade 寄给我的，像这个是 iShares，好，我自己本身也有购买这个 iShares 的这个所谓的 ETF。好，那除此之外呢？其实像这个这边看 Vanguard，好，Vanguard 这边的话，它其实很时间到，它都会就是寄这个 summary prospectus，好，或者是 semi annual reports 给我们看哦。那这部分的话呢，其实你把它点开，你就可以开始收看了。好，那我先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个，好，这个是我看一下 personalvanguard.com，这个是 FTSE All World EX。US ETF Summary Prospectus，好，这个是在二月二十七号，今年2月17号寄给我的。好，那这部分的话，它其实是让你去理解一下，说，它这一个所谓的 VEU，好，这个 ETF 它到底目前的财务状况是怎样？好，那你在这边你可以看到它有一些 important information。好，那在这边的话，它会跟你讲说，哦，在2021年的1月1号，好。Beginning on，好，然后就会有一些什么事哦，就是有一个 adopted by the SEC，SEC 是美国的证管会，好，就是这个证券交易的这个管理会呢，它会来去列管这些所有的这些证券交易这样子。好，那你可以在这边往下看哦，它这边有一些比较重要的部分，我看一下，在这边，好，这边有一个 fees and expenses，好，这个部分的话，其实就是你购买这个 ETF，你所需要支付的这个费用的部分。好，那这边有写到哈，你看 shareholders fees，好，它这边有没有写说 non through Vanguard？好，这边基本上的话呢，不会跟你收费。那会收费的部分在这里，annual fund operation expenses 就是他们年度的这个所谓的基金操作的费用。好，第一个是 management fees，好，0.06，非常的低哦。如果你去看我们自己国内的台湾的一些财报的部分，你会发现这个光是基金的，不管是股票型基金或是债券型基金的交易手续费都是1.5%起跳哦。所以这个部分跟我们这个国外的这个 ETF 真的是不太一样。然后这边有一个 12B1 这个 distribution fees 是没有的，好，other expenses 这个部分可能就是一般的杂支的费用，好，所以在0.02%，所以整个 total 起来的话是0.08%，连0.1%都没有，你就知道说你买这个商品，你所需要支付的费用真的非常的低。它下面有个举例，好，比如说你有1万美金放在这一个 VEU 的这个产品里面的话呢，你一年只需要缴交8美金而已。好，那3年的话呢，就是再多一点点，好，26，5年的话45，然后10年只需要103美金。好，所以这部分它的费用率真的是蛮低的。好，那再来的话，你可以往下看哦，就是这个我看 principal investment strategies，它最主要的这个投资的策略是什么？这边有写哦，它是跟着这所谓的 FTSE All World EX US Index，它最主要是跟追踪这个指数的部分。然后它这边有写到说，它是所谓的 float adjusted，就是浮动式的去这个所谓的调整的。好，这部分的话你可以往下看。好，principal risks
如果你使用这个产品做投资，它有可能会有一些怎样的风险？这边有写哈，就是stock market risk， 这个是所谓的股票市场的风险。然后 country 或 regional risk 是属于是区域性的风险。emerging market risk 这个部分的话，其实指的是所谓的开发中国家 emerging market 嘛，好，发展中的国家，好 country。Currency risk， 这是所谓的货币换汇的风险。好，那在这边往后的话，我看一下哦。Annual total returns， 它这边最后这个段落跟你讲的是，这个产品所会带给你的报酬。好，那在这边的话，你可以看到说，哇，它从2010年到2019年这十年的成效都有罗列给你看。好，那他说在这个所谓的September 30th 哦。2010哦，这个在2010年的9月30号，它的这个最好的一个报酬率是 17.74、哦。那最差的部分的话呢，是在2011年的9月30号嘛，哦，这个-21.20、哦。所以它的波动其实也是蛮高的哦。那它这个指数其实指的是已开发国家。哦，那 VEU 的部分其实之前我有一支影片在跟大家介绍这个所谓的维里安，它的在美国的这个投资标的的部分。好，那他这个投资标的的地方跟我有点不一样，像他自己本身所使用的这边好，维里安的投资操作他使用的是 VEU。 好，那这个就是 VEU 嘛，看一下哦，这个跑哪去了，对，就是 VEU。 好，所以这个 VEU 的部分其实也就是这个维里安的这一个他所投资的产品的这个介绍的部分。好，像刚刚讲到，就是$10,000投进去，然后每一年只会收到$8的这个费用而已，非常的低廉。然后它的投资成效的部分有一些波动，但是基本上的话呢，它应该算是稳定往上成长。这边有写到 return before taxes， 好，这个十年来的报酬率是 5.21%。好，那一年的报酬率居然 21.63%、哦，所以这是为什么维里安会选择的原因，好像它的这个回馈率其实也蛮高的。好，那在这边的话呢，看一下 comparative indexes， 好，在下面这边有一个跟追踪的指数比起来，它的这个绩效是如何？因为毕竟你的这个所谓的 ETF 是追踪指数的部分，那你跟它的误差就越低越好。好，所以你看哦，像这个 VEU 的部分是 21.63 嘛，那 FTSE 它的这个是 21.83， 所以它中间的误差大概是 0.2%， 所以它的追踪算是非常的准的。好，所以这部分你们也可以看一下。好，所以当你拿到这个财报的部分，其实你最主要就是要去看几个部分嘛，就是它的产品的内扣费好就是多少，然后再来的话就是风险的部分他有跟你讲，然后再来就是他的报酬的部分。好，所以这个基本上的话，你拿到这个报酬，拿到这个所谓的他的这个 summary 的时候，你应该要往这个方向去看。好，所以当你如果有来进行这个美股投资的时候，你每半年或者每一段时间，你就会收到这些投资公司所给你的这个所谓的 summary 的部分。好，那你要懂得去阅读啦。好，就是每半年啊，然后每一年有多少的时候，你都还是要去看一下这样子。好，对，所以你不见得会只投资在这个所谓的 Vanguard 部分，或者是你也会有 iShares。 那 iShares 的东西其实也是大同小异，就是有几个主要的重点。好，然后你可以去看一下，然后抓到这些重点的部分的话，你其实就会比较理解说他这个财报跟你讲的这个状况是怎样。那如果我刚刚讲的这些东西你都还是有一点点不理解的话，没有关系，那就代表说我们的英文程度还要再努力提升，这样子你来做美股投资的时候，你才不会就是让你讲啥你都不知道，让各里被你的背，你这样就是被变成待宰的肥羊了，好不好？好，那我在这边呢，我们如果看不懂这些文章，我们先来了解单字，这是你去理解最简单的一件事情。我们就先来学一下单字。那这个单字的部分，我就要来跟大家推荐一本书。这本书是《华尔街日报》的这个这个叫什么？应该算是商业英文的这个所谓的拆解。好，那这一本书的话，其实在我的这个后面这边也有。好，那非常的荣幸，就是这本书的共同作者之一杨志明老师，他其实也是我的高中同学啦。所以他那时候也邀请我来写序。好，你在这边就有看到说，这里有宝可梦的名字哦，在这里有没有？好，所以我觉得就是还蛮有缘分的。
哦，那个时候其实他请我写这本书的序的时候，我也是有把他整个内容都看过一遍哦，大致上就是等于是自己再重新来温习一下这个英文的部分。好，那也当然也有一些文章单字是我自己不太懂的哦，那你自己本身也可以就是从这本书里面去重新学习一下关键的英文单字是哪些。好，我看一下哦，这个比如说它有好几个不同的章节的部分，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比如说，它有分全球经济趋势第一个部分，或者是人工智慧，好，跟科技的部分。第三是金融知识跟投资理财。我觉得跟我们最有相关的是 Chapter 3，好，就是第三章的部分。你可以在这边看到一些基本的一些英文单字的介绍，比如说 loan，好，借钱、借款之类的。好，那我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IPO 大家都知道说首次公开发行，但是你知道 IPO 它的英文是什么吗？Initial Public Offering，好，这个部分的话，其实你可以在这边做一个简单的就是学习。那你学习完之后，其实后来你再来往后去看一些英文的财报什么的，你才不会那么的棘手哈。所以这部分大家跟我们一般的这个所谓的大学学习的英文，其实还是有点不一样，因为它如果是偏向投资理财相关的文章，其实它都会变得比较艰涩，好，也会变得比较生硬一点。但是呢，如果你想要了解或者是投资美股、投资全世界，其实你的英文真的是需要的，好，不是说人家叫你买什么就买什么，因为这样子实在是太不靠谱了，哈，实在是太危险了。所以不要去相信任何人跟你讲的一些东西，你应该要自己去理解跟学习，去阅读财报，好，这才是比较重要的。好，那当你学习基本的这本所谓的一些单字之后呢，我要再教你一个进阶的，这个进阶的部分就是华尔街日报。好，那华尔街日报其实它在美国算是历史非常悠久的报业啦。好，但是它的政治立场其实是属于比较偏左派一点点的。应该是偏右派一点，讲错了哈，但它不是极端右派，好，它是中间偏右一点点。但如果你是极端左派的话，你可能就会有点看不下去这样子，好，但它基本上它因为在美国的历史其实蛮悠久的，所以说它的一些报道其实都还算是蛮中肯。然后再来就是它其实有不少报道是获得这所谓的普利兹奖，好，这部分的话，我个人觉得靠着这个《华尔街日报》来做学习，其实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有问题，好，比如说这个是他的《华尔街日报》的这个英文网站，我来看一下，来到我们的这个首页哦，在这里，对不对？好，那你在这个首页的部分，其实一般的报纸他们是属于那种可以让你全去阅读的部分，但《华尔街日报》它是首家美国的媒体是导入这所谓的付费订阅制，好，所以你们的有一些内容的部分，它其实是没有办法完全全部阅读，比如说像第一个。这个拜登类 Trump 哈，他跟这个拜登跟川普的这个所谓的选举的差异的部分，50%到41%哈，in poll before conventions 好，这个是讲的是政治的部分这一块。那你发现如果你没有加入会员，其实你能够看的大概就是前1/10而已，好，剩下的部分它就是把你给遮起来了，好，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要再做进阶的英文练习，其实华尔街日报是一个不错的。一个入门的这个所谓的练习场，因为其实美国人都在看这个，所以你想要了解一些所谓的经济情势的部分，其实你从这边就可以来进行这个所谓的阅读，其实帮助是蛮多的。哦，像我有时候也是时不时就会点进来看一下这样子。然后呢，他之前有一个金价的这个影片介绍，不过他现在把它拿掉了，我是觉得那个东西还蛮有趣的哈。那这边讲的是 As college football game vanish, so do their millions 这讲的应该是说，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很多的大学的这个足球，好，这个足球的游戏都没了，这足球的这个比赛都没了，那他们怎么办呢？好，所以这些东西其实，你去看这些报道，看完之后，其实你也可以去思考说，这个东西会跟我们有没有什么关系？然后它有好多好多的这个类别，比如说这个，我看一下 economy 的下面有一个所谓的 bankruptcy 这应该是属于的，哎呦，这应该是跟银行政策有关的吧？好，其实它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内容是可以让你去一一的去理解的啊。如果你看不懂的话怎么办？其实我觉得现在这个华尔街它跟我们就是台湾的这个风传媒其实有一个合作，倒是还不错，因为我们如果都觉得英文非常的苦手，不知道要怎么下手的部分，其实你可以去订阅它。
订阅它之后，现在一般的费用其实是28.99每个月，好，一年大概要348美金，大概是10,000多台币。好，那华尔街日报跟这个风传媒他们自己有了一个所谓额外的合作的独立方案，其实让你可以用1/3左右的价格就可以来去加入会员，并且学习这个所谓的英文的部分。好，比如说你如果用风传媒的这个专案加入的部分，你可以阅读的部分其实除了华尔街日报的全文英文可以去做学习之外，还有他们自己风传媒都会有这个读，就是所谓的财经编辑的精选的部分，好，他会有所谓的 VIP 好文，他会帮你做整理，甚至是他有一些 VIP 专属的一些深度的一些报道的部分，它都是可以让你用这个比较优惠的价格去做阅读这样子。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这边写的第四点，华尔街日报的中英文日本语系全部畅读。好，所以华尔街日报它其实在不同的区域，比如说台湾区这边，然后就是亚洲区有日本嘛，然后还有美国区的部分，它都会有很多很多的内容的部分。那这部分的话就是使用这个风传媒的这个读者优惠方案进去，好，就是等一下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个读者优惠方案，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每周都会有这么多篇的文章可以让你去理解跟了解世界的时事这样子。好，那华尔街会员他有专属电子报也会直接寄给你这样子。好，所以这个部分还有一点蛮特别的，就是说如果你要在桌机里面去阅读那个相关的文章，那么登录可以，那你手机可不可以下载 APP 一样也可以，所以是不限各个不同的这所谓的浏览器，你可以在手机上面搭捷运的时候看，然后或者是回到公司的时候用浏览器开，其实都是可以的。好，所以我觉得华尔街日报跟这个风传媒这个合作是蛮有趣的，好，大家可以再看一下这样子。那在这边的话呢，你可以看一下宝可梦有个读者优惠，就是你如果扫码，然后觉得学习英文是很重要的，而且学习跟财经有关的这些英文学习知识阅读很重要的话，加入现在只要一个月333元，好，就可以加入了。那它是年缴制的，就是一次要缴3988，那么平均下来每一个月就是大概是多少？333，那平均下来的话，你一天大概是一杯咖啡钱，省下一杯咖啡钱来这个订阅华尔街日报，其实对于你来说是另外一个学习的动力。好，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是提供给大家参考。那大家想说，哎，那如果跟宝可梦这一团的话，我可以拿到什么好康吗？其实也没什么好康啊，就是秉着好康道修博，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东西。那如果你真的想要就是来体验一下的话，我这边也有咖啡赠送的活动，就是我能够抛砖引玉就能够抛砖引玉一下，但是这个东西其实说真的好像也没什么赚钱哦，所以我觉得就是欢迎大家一起来体验一下，所以我举办了一个小小的活动，就是你从8月16号到9月15号，如果是从我的连结，就是我们下面的这个所谓的文章下面资讯栏的部分有一个这个所谓专属的加入会员的连结，加入的话呢，好，你可以挑选任何一篇英文报道来阅读，并且写下简短的这个你的心得，哈，50到100字的中文字就好，你要写英文也可以啦。好，那我呢就会赠送你一杯这个35元的超商咖啡，哈，就是全家的部分。好，那赠奖时间就是会在活动结束之后的2个礼拜后，就是10月1号起来开始赠奖，所以也非常欢迎大家一起来学习英文，哈，或者你有兴趣的话，就是先加入会员，那么你把你的心得写完之后，写信给 xme 小老鼠 pokemon.tw， 那么你就有机会，你就可以拿到一杯咖啡这样子。好，那我会在择时呢，把大家的心得就是跟大家分享，然后让大家一起来学习一下，就是英文或者是关于这个财报的阅读的部分，好，这就是提供给大家参考。所以我能做的东西其实不多，所以我最后送大家一句话，就是宝可梦金句，就是师父领进门，修行在个人啦。好，这个意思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学习美股投资的话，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困难，但是你该做的功课还是要自己做。像我今天简单的带你去导读一下 VEU 它的这个半年的财报，或者是summary 的部分，你看完之后你大概就知道你应该要看什么样的重点。但是如果我刚刚念的你都不懂的话也没有关系，赶快就是想办法去找这个 WSJ 这本书，就是华尔街日报超简单看懂英文，好，这本书看懂英文华尔街日报超简单这本书呢，好，你来学习一下基本的一些单字，那么你接下来再看财报的话就不会那么的
觉得苦手，觉得那么困难。那接下来再进阶一点，就是加入华尔街日报的这个所谓的会员订阅，那么开始每天主动的去吸收这些财经知识，对于你在判读情势或者是在做投资判断的时候，其实会有相当程度的帮助啦。好，我觉得这个部分的话呢，我只能够跟你就是开一个门，开个缝。邀请你进来，但是你的修行还是要靠你自己哦，因为你总不可能就是天天年年日月都靠我嘛，好，所以我觉得你自己的钱、你自己的投资还是你自己要去这个掌控啦，非常的重要，所以还是先从蹲马步的基本功开始，先开始看书，再来加入华尔街日报的会员，去理解更多的事实。好，我觉得这个对你来说帮助比较大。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的话呢，非常欢迎你赶快来订阅一下宝可梦频道，并且把小铃铛开起来，最新的理财资讯才会送到你家。也别忘了把这个这么棒的资讯公开的分享给你身边的亲友，按赞留言分享给他们，让他们一起来学习华尔街日报，一起来学习英文，一起学习投资理财，好吗？我是宝可梦，我们下回再见，拜拜。